我想和听众朋友们分享一段话，来自作家北之江的一本书，书名叫做《要么滚回去，要么拼命》。一个人最好的样子就是平静一点，哪怕一个人生活，穿越一个又一个城市，走过一条又一条街道，仰望一片又一片天空，见证一次又一次离别，然后在别人质疑你的时候，你可以问心无愧地对自己说，虽然每一步都走得很慢，但是我不曾退缩过。